的啤酒豆呀，我最喜欢吃了。我每桶里边都倒出一点来，他们谁也不知道。哎呀，这个倒多了，不能可着一只羊薅羊毛呀，我给它塞进去一点。试一尝。气这么大，我在你这儿买的啤酒豆怎么是半瓶啊？半瓶？你拿出去这么半瓶了，我怎么知道怎么回事？我不管，你给我换一个。换？换是不可能的，我怎么会偷吃呢？你不会偷吃，那你鬼鬼祟祟干什么呢？鬼鬼祟祟你也不是我偷吃的，一定是小狗今天偷吃的。这小狗还会把这盖子打开把里面偷吃了还再给它盖上。